你曾经有过这种经验吗？打开冰箱一看，发现妈妈辛苦做好的蛋糕不见了。你弟弟嘴角沾着奶油，一脸无辜。我不知道可能是猫吃的吧。问题是，我们家根本没养猫。不小心做错事是一回事，但明知故犯还假装没事，这又是另一回事。在神的眼中，这两者的差别有多大呢？民数记15章22到31节里，神就在谈他怎么看不小心和明知故犯。这段经文分两部分，22到29节讲的是误犯错误的情况，无论是一整个会众不小心违背神的命令，或是个人不小心犯了罪，只要不是故意的，都可以透过献祭得着赦免。外人寄居者也适用这条律例。30到31节话锋一转，讲到善感行事的人，也就是明知神的命令却故意违背的人。这样的人不但无法靠献祭得赦免，还要从百姓中剪除，因为他藐视神的话，亵渎了他的命令。神不是不给人机会，而是他分得清软弱和悖逆。17岁的嘉祥有个非常特别的老爸，一名律师，对是非黑白极度敏感。家里的规矩是可以失败，但不可以说谎。但青少年嘛，总有些时候会走偏一点点。那天嘉祥刚考完历史大考，回家闷闷不乐。他成绩一直不错，但这次却觉得自己答得不太稳。晚上吃饭时，爸爸问：考得怎么样？他迟疑了一下，吞了一口饭：还行吧。他没有说出心中的挣扎。考试时，他偷看了同学的答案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考卷发下来时，他真的有几题完全想不起来。他试着镇定下来，却越来越慌。然后他看到前排的同学试卷没有盖好，那几道题的答案刚好露出来。他挣扎了5秒钟，然后抄了2题。他不是那种坏学生，他其实一直很努力，但那天他真的太怕失败了。考完后，他心里有点内疚，但也想，反正只有2题，而且我平常都很认真，这次应该没关系吧。几天后，成绩出来，他拿了全班第1，老师公开表扬他，同学们也投来羡慕的目光。可是，只有他自己知道，这个第1有2题不是自己的。那天晚上，他在书桌前坐很久，爸爸敲门进来：你今天看起来怪怪的。嘉祥鼓起勇气问了一句：爸，如果有人犯错，是一时软弱，但后来很后悔，还能原谅吗？爸爸想了想：能，只要不是装作没事，真正的悔改从承认开始。嘉祥点点头，什么也没说，但隔天他主动去找老师，坦诚了作弊的事。老师很惊讶，处罚他这次成绩作废，但没有记过，反而说你诚实的勇气比第1名更值得被尊敬。回家后，爸爸拥抱他：
你不是做错事的那个人，你是敢承担的人。那一刻，嘉祥才真的松了一口气。这段经文提醒我们，神知道我们有可能跌倒，他也已经为这些不小心预备了出路，但他不容许我们假装不知道或明知故犯还硬撑。他不是严格到不留余地的上帝，而是一位愿意赦免的父亲。他看重的不只是行为对错，而是我们的态度。问题不是在那个瞬间的软弱，而是你愿不愿意面对。人生难免会跌倒，但神看重的是我们站起来的那一刻。软弱不是绝路，悔改才是出路。不要让假装没事的坚强取代了真实面对的勇敢。